地点嘉义生命讲堂，地址嘉义市民权路422号，联络电话嘉义讲堂05225588，嘉义中心05216-6700。
其中各个富有诸小弟，或一或二或三或四，乃至百千，其中名号各个不同。地藏菩萨告普贤菩萨言：忍者、智者、皆是难言菩提心。乐众生也甘若是耶利神大能地须弥，能生去海，能藏身。是故众生莫轻笑而以为无罪，事后又报显好手之父子之己，其罗个别纵然相逢无肯待受。我今成佛为你略说地狱罪报之事，为愿忍者暂停誓言，莫先大言无以救之。善恶道报往忍者说，令后世末法一切恶行众生闻忍者说，是令归佛。地藏白言：忍者地狱罪报，其实如是，或有地狱取罪忍舍是牛根之，或有地狱取罪忍心夜叉狮子，或有地狱火烫身肺除罪忍身，或有地狱赤烧痛处持罪忍报，或有地狱食诸火烧成疾罪忍，或有地狱一向寒冰，或有地狱无限分鸟，或有地狱春飞几里，或有地狱多赞我家，或有地狱伪装胸背，或有地狱胆烧手足，或有地狱盘脚铁舌，或有地狱曲座铁钩，或有地狱金甲铁罗。忍者若是等报，各得一种，有百千种业道之其无非是同是铁是石是火此是众物众业性感。若广说地狱罪报，等是一狱中更有百千种苦楚，何况多于我今成佛为神及忍者闻略说。若是罗光解说，穷劫不尽，如来藏看遍第六二十世尊，具身方大功名，遍超百千万亿恒河沙等诸佛世界，诸大应身普告诸佛世界，一切诸菩萨摩诃萨及天龙鬼神，人非人等，听我今日怎样赞叹地藏菩萨摩诃萨于十方世界显大不可思议为神慈悲之力，救护一切罪苦之事，无灭度后如等诸菩萨大士及天龙鬼神的光作方便，为护持清净一切众生真涅槃乐。说是于一会中有一菩萨，名曰普光，何庄恭敬而拜佛言：今见世尊赞叹地藏菩萨，犹如是不可思议大威神的威远世尊，为未来世末法众生宣说地藏菩萨利益人天因果等事，是诸天龙马不及未来世众生听受佛语而是世尊告普光菩萨：即是众等谛听，谛听吾当为若略说地藏菩萨利益人天福德之事。普光白言：唯然世尊，愿要语闻佛告普光菩萨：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地藏菩萨摩诃萨弥，者或者长者赞叹者坐立者莲目者，世人超越三世界罪。普光若有善男
子善女人或才华形象或图师教其金银铜铁作此菩萨一善一利者使人百般胜于三世三天永不堕于恶道加入天佛净土下生人间有为过往不是得利若有女人也女人身即心供养地藏菩萨化相基督是教其铜铁灯像若是日日不退常以化相应时以佛尘财创犯千宝物等供养十善女人今次以宝女身百千万劫更不胜有女人世界何况佛手除非自愿力供养受女身度脱众生诚实供养地藏力国际功德力百千万劫不受女身不辞不过若有女人厌世丑陋多疾病者等于地藏相前之心站立是亲之皆是人千万劫中所受生身相貌圆满是丑陋女人若不厌女身几百千万一生中常为妄语乃即王妃在佛大心道场这女断真受身初相圆满有知心故站立地藏菩萨和佛若是佛慈佛光若有善男子善女人能对菩萨相见作诸伎乐即可用赞叹香花供养乃至劝于一人多人若是等辈现在世中即未来世长得百千鬼神日夜为活破令而使者闻其耳恒况亲受诸恨佛慈佛光未来世中若有恶人即恶神恶鬼今有善男子善女人鬼尽供养赞叹站立地藏菩萨形象或往生即回谤无功德即离世或漏世小或被免费或全人共费或一人费或多人费乃至一年生机会者若是之人现界前佛灭度机会之宝常在阿鼻地狱受集中罪过世界以防受恶鬼有金钱皆不受出生有金钱皆忘得人生纵受人生贫穷下界出根不去多悲恶业来接济邪不救之间不多恶道是过不光即为他人供养上我自报恶况别身恶皆毁灭佛慈佛光若未来世有男子女人救出创真求生求死了不可得或夜梦恶鬼乃至假情或要现道或多言美功最深有日月随身壮佛王在面中教过残疾不乐者此皆是业道论对未定心中或难舍受或不得语男女素颜不辨世事担当对诸佛菩萨向前高声转读此经里面或许病人可爱之物或以不报悲庄严舍在对病人前高声唱曰我摩诃等为是病人对金香前舍诸等物我供养金香我造佛菩萨形象或造大事或燃油灯或是常住若是三百病人千灵文之家灵诸事分散知其尽者乃至一日二日三日四日至七日以来当高声拜高声度尽世人命中之后素养重罪
至于无我见罪永得解脱，所受身处常知宿命，何况善男子善女人，自述自经或教人说或自述话，菩萨心相乃至教人述话，所说果报彼或大力是果不光。若见有人读诵诗经乃至一念赞叹诗经或恭敬者，若须拜